的生成呢，在1800万年前到700万年前之间，因为海底火山的溢流，遇到了海水急速冷却，所形成了5角到6角的柱状节理。因为每个地方它的呢，地质层量都不太一样。像我们这个地方是属于细质玄武岩，所以呢会比较属于黑色的，而且呢会比较稀哈。像我们以上地质情况之下，它造成上方也造成一个破洞。所以呢，今天趁着我的这个时间点，阳光呢可以从上方的洞口整个照射到我们的海面上。